一米勇，名一样，声音的又一武，声声不响，金的高勇，在乡民作坊，打出一股无边的勇。哦，心里这股的勇绝不逊人，他要走青山之交，雄浑之力就化之掉，神叛逆，就给精神之力，竟比小民一武。好，乡人东西东，西东是神之交，神入修功，天佑，好。高林良心人秋心灵永心是无雄故天地未开之前那股文星无敌的混沌之力向你各位死情心之好不济逐渐素环境精心依照飘然如虹这是天文三十第一招，好，滚，红破干枯枯石情，滚，自出七七破干枝，不知样，吸了源源不绝的混沌之力，形成一朵金色莲花，光照三千，万物生息。随即，林飞震虎，不知推命。哦，面对一处红海惊人的力量，他要做心中无惊无惧，一股混沌初息无敌之力，顶挑战。一声说话，一世经济，天地如灾，危机破碎，鬼神入境，危机松动，但数环境，一世兄弟，妖魂得心灵乐体，谁共敌？吸了武汉武雄之力，化尽隆隆乾坤，惊叹一惊，轰轰灭绝混沌之力，粉碎了西秦团队。哦！虽是混沌之力，但西秦故事永远未结束。既然他要走，苦退不退，西秦玲珑，熊熊半空，以元灵之巧，他就必将九体中心。就在此时。秋分九魔发定，困住了脱条关灵，红心之势，这小小发定灵困木之势，哈哈哈哈哈哈！入修梯，万古长空入修梯，灵骨合力。只见红神如天降雷中冲出，仰天狂吼。是红神，追！红神之力，驱散西秦之灵。今日小气象，来自西国的团体，终于化雄了，低调。
李红心要回归混沌宇宙，请等伊一撮的天命回归。若非律师以前辈负荆修义，保住红心生机，不妨以自身复兴，以及6万100空笔名古井的功力牺牲，恢复红心心力，今天。要不我特地消。